有一天早上，陈川他早上有拍照的工作，所以他可能9点多起来，然后就变成是只有我跟黄雷梦在睡觉。那这是个比较少见的状态。那天呢，就是黄雷梦他也是早上起来，然后就要去大完便回来，啊，我就很累，躺上去说，那我要继续睡觉了，那梦你再睡一下，然后我就睡着。睡着之后呢，我就一直梦到天空中不停的传来鼻屎的声音。鼻屎，鼻屎，鼻屎，为什么会声音？鼻屎就是我看了天空，然后就天堂传来的鼻屎的那个声音。有人在呼喊鼻屎，呼喊鼻屎。日常生活中不太有人会大叫鼻屎，就是比如说你如果在睡梦中听到一些关键字，比如说陈川如果突然大叫黄一杰，我可能就惊醒。但是我日常生活中不会听到就是鼻屎的呐喊声，所以我就还在梦里嘛，就一直听到鼻屎，但是我就太晚了，对，所以肯定我还在睡觉在做梦，所以我就让鼻屎声一直在那边回响。我还想说这鼻屎声到底多久才会停下来？后来真的是太吵到我，慢慢就是苏醒，才发现黄雷梦是对着我大叫：“爸爸鼻屎，爸爸鼻屎。”这样子，就是他挖了一个鼻屎，但他觉得很脏，对，然后想要我帮他擦掉，擦掉，他就对我大叫：“爸爸鼻屎，爸爸鼻屎。”就是叫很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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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他绝对可以自己去拿卫生纸把鼻屎擦，但他不要，他要我帮他擦，就懵懵懂懂醒来嘛，就发现说靠北，这竟然是现实世界。然后我就伸手去拿卫生纸，然后他就开始尖叫：“不行，不拿卫生纸。”他说他已经抽一张出来放在旁边，一定要那一张，要用这张，拿那张我帮他鼻屎。拔掉，擦一擦之后，我又继续睡觉，马上就睡着。过一阵子之后，我听到天空中开始回荡鼻屎的声音。主要是他清理鼻子的时间，他就是没睡着，然后他不知道在干嘛，就是在觉得鼻子很痒，就是、在挖鼻屎。对，然后我昨天梦里想说不会吧，不是才刚挖完吗？在做梦吧？怎么可能啊？